你终于来了。我今天上午没事，过来看看。你怎么才灭了这么几个人？九月吹来了一阵失恋的风，吹在了我的脸上。你为什么想加入我们宣传部？因为我喜欢，我会摄影，我会写报道，我的嗓门特别大。副部长，优势。你怎么来啦？去帮那俩没正事的一块面试。好。我真的好想加入，考虑考虑我呗。吃。许连翘，你认识他？原来话剧社的副社长，大三的师妹，咱们还帮他们录过话剧呢。哦，你们话剧社今天不用招新吗？招。那你来我们宣传部干嘛？陪男朋友。男朋友是他吗？刚才多明显！九月份不是刮来失恋的风吗？这世界很酷。